赤壁赋，西元1082年所实作。西元2025年日当朗读。任述之秋，7月寄望，苏子以客，信州犹有赤壁之下。清风徐来，水波不兴。举酒续帖，上明月之时，歌窈窕之中。萧燕跃出于东山之上，排海有岛游之间。别落兴江，水光接天。唱一位之所如，凝望庆之茫然。浩浩浩如冰火无风而不知其所至，飘飘浩如威势独立，羽化而登仙。有时饮酒乐圣，曲弦而歌志。歌曰：贵道下兰长，极空明下溯流光。渺渺下有怀，望美人下天一方。客有吹动小姐，以歌如何至？其声婀婀然，如怨如慕，如泣如诉。有音袅袅不绝如nữ，无幽福之尖高，吸孤舟之离妇。苏子悄然正经为作而问客曰：何为其然也？客曰：月明星下，乌鹊南飞。此非遭明德之死祸。西望夏口，东望武昌。山川相묘，郁壑苍苍。此非明德之困于周郎之祸。逢其破荆州，下江陵，顺流而东也。逐鹿千里，经其八空。数酒临江，形塑富士。故一世之雄也，而今安在在？况我以主无朝于公主之上，如呼下而有未落，驾一叶之天舟。其头尊以上足，其浮游有天地，渺湖海之一粟。爱我生之xuất如，现中港之无穷。挟飞仙以遨游，抱明月而中将。地不可护作德，托异乡如彼方。苏子曰：客亦知夫水以月乎？逝者如斯而未相往也，应许者如别之竹木消长也。盖将自其变者而观之，即天地静不能以一瞬；自其不变者而观之，即物以我盖无尽也，而又何先乎？切莫天地之间物极有主，故非我之所有，虽一何而莫处？以江上之清风，以山间之明月，你得之而为声，莫吾之而生色。此之无尽，用之不竭，是造物者之无尽宗也。而我以主之所强实，客喜而笑，先前定足。后客必尽陪伴浪迹，相以浸者乎舟中，不知东风之纪别。好，以上呢，以上